这球队氛围能成大事。莱昂纳德赛后累到双手撑膝缓一缓，快船队众将纷纷上前暖心致意。NBA 季后赛首轮 G2， 快船队在客场险胜掘金队，将大比分扳为1-1。莱昂纳德开启无双战神模式，他全场投篮19投15中，3分7中4，狂轰39分3篮板5助攻2抢断1盖帽，最后时刻1攻1防帮助快船队赢下比赛。由于莱昂纳德此役频频硬解得分，他的体能消耗巨大，好在他的身体状态相比G1要好很多。在比赛结束后，莱昂纳德累到双手撑膝休息，而快船队众将纷纷上前暖心致意，尤其是哈登上来就抱住小卡的头，这波操作可谓情绪价值拉满。在客场经历2场苦战后，快船队依然保持团结，这种氛围真有机会成大事。虽然莱昂纳德的表现如此炸裂，但他赛后却仍喜怒不形于色，表现得非常冷静。莱昂纳德在走回更衣室的途中面无表情，就像一名冷酷的杀手。不知情的球迷还以为快船队此役又输球了。